要不要月经？月经你要不要？咱没有不可能，50个月，老方便。哎，老欢迎。我也在欧过，我家的经济来的。打了看一看，看不是啊？像你说嘛，反正是客人，那是都来买多了，不能分。开马加鞭进高官，女的子子将马盘，那只来做我让配合来国团。小林娘，哦，魏大哥，江玲娘，可有了好了，死了嘛算了，我在想开的，我还有家生嘞。好呢，打啥起来？啊，吃肉哦，好，下课呢？一道起来。你两个脸骨这个不得看得着。看的是个啊，我看过这个。跟下跟今年有几岁？12还是13？ 14啦，哦，14岁了。是呀。哦哟，这是好讨老母嘞。那14岁好讨老母的。像那个光财财都玩不出，侬是中方人，可是瞒不过侬的呀。那我去跟别过来再找，我个中华人特多改变。不过，早是死过，人是活，可以想。后来做媒的叫江玲。你说个办法好想，我里向5点5的，好买的财都买光了，要么还有搿两件铺草哦。夏令年，跟侬真聪明一时，懵懂一时啦。哎，作为在我小身上打算盘。我有数可数学好打你啊！夏听令年的啊，听的说。夏令年是一百年，我空女大年轻秀在身边，大户人家手机扫麻房，穷人手机为哪点？寡妇在家是大事，也没有什么不天。侬常我报什么钱？我看侬真是懵懂少自己。那是我懵懂少自己，在家寡妇能忍西瓜钱，我一家生活本靠他，怎能够花鸟歌唱度难前？夏令娘侬说寡妇在家是80年，我倒有个好自己。我家山中有火老罗，当然为生几多年。他曾经托我帮奶来做，村里姑娘哪个肯家到山间？夏令娘啊，要是想早婚嫁过去，她乱出的里。
跟他老婆换了棺材钱，至少剩下20岁，死死好5年。我以为寡妇在家不热钱，想不到他肯出彩礼80钱，我娶亲还账好过年，倒是个好时节。再说侬修上来名方，留在身边要归7天，那叫他换来一房新屋，我不是万苦劳来的。好倒是好，这个衣服坑你啊！这我放心，与我只要侬答应，一切我就应。通走了老当家到明天，捆捆绑绑三斤八两，清清爽爽是满天遍。古老那个人到底好不好了？哦哟，好了，那个人侬放心，那男子今世等我，俺做也做不到，老老实实，规规矩矩个。那么几时要来谈人呢？再等我一句话，明朝就来谈。明朝啊！哎呀，搿明朝他怕了，明朝家里娘哎，夜场弄都是越快越好的。搿么谁呢谁？一岁叫人，一岁叫啥？搿好不？搿有为定啊！有为定。我在了，好，我去了，好，哎，哈哈哈。哎，家里娘，侬可不要走漏风声啊！哦，搿我有说过，有说过。我走了，好好好，走了走了，好。最好哦。哎，好好好。彩马家边进高官，女大四子家马盘。家里烧了。有一个，咱们说的那个农家味了。回答是。当茶啊，哎，好好好。为啥说？哦哟，小兵啊，多像个大人才嘛啊！现在你回大师去给他做个媒啊！去。金高官，女大师子家嘛。对对，又是要账嘞。我要掏钞票了。制造建设交付的。娘。娘根啊，娘羊饭烧好在啊。哦。娘，吃夜饭嘞？吃不落。娘，吃夜饭了。方才是不是韦大叔又来掏棺材钱？是呀，娘根啊，债越逼越紧，日子一年比一年难过。娘也是实在没办法了。刚刚啊，那韦大叔啊，倒是出来一个好主意。什么好主意？想叫他嫂嫂啊嫁出去。嫁出去？哎呀，轻点。我家那个何姥姥，伊肯出，为了债，还好叫侬讨老婆。娘想想了，倒也是个办法。已经讲好了，明朝一早就要来谈了。娘，你怎么想出来的？轻点。娘，你不对呀，嫂嫂她肯去吗？鬼肯不肯？娘答应了，肯要去，不肯还要去个。
我告诉少少去，小菊，怎么罪名附身？我要打死了我！哎呀，根啊，根娘，还不是为了弄好吗？现在孤孤晚杂就能讨老母呀！我不要，我小菊，我做出去，我怎么就跟打死我？娘，我这把个奖励把围，她老公死掉了。乡里，不少话你可听到啊？日子商量的，明天就要跳上天。怎么是人这么苦？你家苦命是我好啊！真知道有爹有娘有主张，我乃是无爹无娘无依呀靠。乡里乡里哎呀乡里啊，我从小到你家里来，上水不停到今朝，这倒是苦到心头，终于天涯谁知晓？你年轻短命将我抛，从此苦命无指望啊，这指望不知不能到老，不把我能受，饥饿还能我能熬，千苦万难我不怕，怕只怕要我去再教。看那张家秀，李家少，与我一盘浮照耀，全都是陪比无奈再婚家呀，恰为人人造逆风到今朝。宁死不忠谁教主？媳妇啊，人多不少，你好看呐！
其中当一人挑啊。不杀你不惜情，他真正将我去卖掉。看来是不他为天在此一定，总算是受了这天一路老啊。
哦，我陆家，那不是那到人家大清可陆家，让想一家点都陆好人不痛家，他去苦啊！做那个西的，做某某的。一准备，水退了，有多年过吹年，动几个冷静，才会好嘞。就明天的做手术。哎，陆今年家，么不断公司忙不过来个，搿杀鸡在我知府里，搿侬晓得，我是吃素个。是啊，过端午么总是淘气。搿台面个韦老婆子啊，我没事体么来得个起劲，可以寻个人么，连个银子啊发进来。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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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我们冬天，我叫阿公陪我买火炮去。屋里端午过不成，人都吓不成来，往哪啥个火炮？快走开，快走开！娘，那我自己去买啊！哎呦，来，多去多去。都人家的呀，啊，大概这做你多少好？的，哎，太太，老公啊，侬回来啦，装睡得怎样？只有半步逃生。啊，只有半步。哎，搿世道变了啦，人心啊化哉。哦，太太，老样的，正与高老夫子等一天，你先去吃饭去吧。好好。这谁长的味道？太太，哎，韦老婆子来了。哦，夏林嫂来。哦，大个里来做。来，结果是太太，侬乱想之类呀。太太，我是寻不着人家，所以我不过来。杨生，既不是太太，既不是太太，他是为家山中人，我是我两家家乡里。今年春天长故事啊，留下了无小说杂一生。他愿意出来做帮工，出些啥活样能。老太婆愿意做中保，不只能太太苦撑心啊！唱的蛮好的哦。有心将他来留下，可惜他是多伤。老爷说来多机会，还得与他去商量。如果顾上我了，要是来呀去商量不对。嚯嚯嚯！真是世风日下，人心不古。真是世风日下，人心不古啊！唐梁变法已荒唐，平党自长更猖狂。给官子变法令，必法不力呀，长夏真被先不顾。
写下这一篇墓志铭，还特别声明不收钱。是啊，所以少老太爷特命小弟前来，向四老爷当面示下。我还把我们一封错，18届征文的题目叫做《借无言》，特别表彰。故称云：无私自孝，实际是他。陈妃是一句挽救，死亡诚心罢了。哪里！死翁死去，不是小弟当面恭维，这乃是听君一席话，胜读10年书啊！哪里？小弟今日福之身，不能长命高人，叫他看着再来请教喽。老夫子计算对吗？不便强了。最好。哇！老爷，为老夫子来了，见过四老爷。家里说见过四老爷，见过四老爷。你是为老夫子娘家的精灵，今年春天刚死了丧子。我另外一部母语小说，因为穷，竟愿出来帮用，我看身外落实。老爷，侬看可好啊？哎呀，你呀这边的用人难啊！爽儿，先试试看再说。老婆回来了没有啊？回来了，今年只睡了半步堂人。陈年在帐忙里呀。为老夫子啊，他们娘姨先死三天，规矩照旧。哎呦，好过，谢死太太，像你说谢死太太，谢死太太。像你说，跟侬在此地好好做，我过3天再来哦。喂，真太谢谢你了。哎呦，不用客气，个自家下来去，真太谢谢你了，谢谢你了。江陵上烈气真可笑，别气到啊！他们在这里。徐子泉的温成高，唱得愉快又是高。以之前为主啊。一并相业务。幸福。去这边，吹风今朝到春天，他不懂到哪里办，给村民的光中心不见。刮不到了，但是没得。这老花舞台山里去，一张四零红几年。到你把它抢家起来。里娘完了账，哭了啦，下了天，我老了有老婆问再才起过下来天，才知天不从人愿。唉，到手才是荒尘也。还是再去寻，还是再去寻。然后我的大米把它抢了起来。清清流年，来来去。
一花叶。这样你稍微些。一滴好的。这公务员爸爸，包来我个啊！这头名个公务，到今朝子都还有心神。唉。可我也跑到所个地方去了，明明到这个洞地，可俺快就要落空了。还记得。红的一个女的，红的一个女的。这里头他倒闭了，好像是家里啥吗？哎呦！是家里啥？是家里说，家里说。提来提来抢他。家里说，家里说，家里说，家里说。是老呀，是太太。这个谁是家里说到不过来？你我里想，为什么自家去搞？哎呀，我是很难出口了。是老呀，是太太，真是实在对不起啦。老呀太太容我家，老太婆有桩事情要商量。我媳妇能在土上住，正好比是一步登天堂。就这位家境平安顺水少，开城以来是农事啊忙，所以想叫我媳妇回家去，爸爸老爷太太多怨呀。媳妇，媳妇啊，你的心事我明白，娘的苦楚你也知情。春来农忙是春水少，我特来接你回家门。娘，我在此里住，每月也有5个人工钱，积少成多，也好替家里还债。我不委屈，是啊。他虽然没有一个外甥，道理总要讲讲清，哪里有要来就来去就去，何况有中报应。小人说，农少买起来。这个，娘，你把我这几个工钱拿去家用吧。
老太要横死的，小弟小啊，要横死的，这媳妇不为妻们叫我那干白啊！老爷母女，生我体痛，老婆，呀，把这样没少的弓箭送出来。老爷，奴不要他委屈嘛。就是要委屈嘛，还应该做到原地，可是规矩嘛。哎呦，老爷太太，那真是宽大量个啦。老爷太太，既然看得起俺媳妇，过了忙头，我叫伊过了忙头再来帮忙，这是要做到原地嘛。哎呦，老爷太太。那大户人家啦，人虽多，不吃过饱人个。俺小户人家是要靠伊吃个啦。老爷太太，顶好嘛，今朝就让我领伊回去，加便当来。老爷，明朝我要过去领好。就到月底。老爷，讲定好了，你还啰嗦什么？老爷，刚才我说了一算，一共是1250文。奖励少他3吃1用哦，1文都没有花，那么见他。就我那个，哎呦，老爷太太，哎呦，娘哩娘，好醉了呀，醉了。啰里啰嗦。哎呦，老爷太太，哎呦，娘哩娘，好醉了呀，醉了。对呀，是的。走掉，你来老爷太太，老爷太太。哎，他横死的，人家都人家，都是讲的这个龙雀呀，横死的，横死的。哇，姥姥那个部队登了上的，因为姥姥。到民事前面他抢的，喏，叫些人来抢着呢。那老了，两女相中啊！谁打我呀？哎，个老太婆，一进去就飞出来了都。哎，老了，神不不对嘞！喂，刘叔，跟他放心，夏令娘还是只老口。哦，别动。辛苦。哎，老了，再发出来，今朝要归我去山嘞。那放心好嘞，搿种事体我老了经手得多了。这套事情不特你结果，今朝不到手，非过门个。那些老酒多吃2杯。哎，老酒吃2杯老酒。哎，可以哦。小玲啊，那个我已经和好了，好，要到月底啦。说是啊，要到月底。哦哟，跟到这老在了唱新戏文的，这是我花了个老太婆，真是越老越糊涂。上次侬口风发劲唱了，搿桩心事一套到至3月多。我家登上河老老，害得我家子顶啊雨伞，不晓得跑出多少冤枉的路。今朝侬三五了啦眼里前，刚好个机会会放过。还未等到月底，侬分明通风报信差不多，叫侬心再逃走，侬诚心托我来自由难过。我只好从容打头掉，我家修来给那个老太婆。侬啊不要埋怨
部队去海南东了。海南东那个机枪的那个，这两个人一好来弄。你们俩把枪让我打得起，现在那县令嫂，这倒是要的，这倒是，那是这样的。山里的了，这树木了没地栽的了，让那个大人，这毛那个不够带，不啦不够，然后。钞票这是8千一套，33岁的。老多哩！哎呀，老多哩呀，恭喜呀，恭喜呀！哎呀，侬啊真会得做人啦！老奴亏得有侬这个嫂嫂，今朝啊总算成家了。侬是有道上了有主娘，不用你我良心好。还不是靠侬30步的福呀！哦，no，这几只大杀进来了，一点点，不算数啊，一点点，小娘3点接近他哥，姥姥怎么还没回来？哎，姥姥呢？伊呀上山打了起来，当然。今朝少年就当少了呢，嘿嘿，年纪轻不懂事，哎呀，做好人是天少年，搿还当少了呢，哎。伊呀是去当过街小菜的。哎，搿日节啦过了真快了，姥姥啊也做好人还了我眼门前了。想不到今朝俺姥姥也认亲噻！自来的是。谢谢大哥，30步。今朝是啥日节？当啥个啦？姥姥是去当古酒小菜的啦，哎，侬看姥姥
万能的，万苦难为哎呦，来。罗师傅，哎呦，跟你那牙一样的啦，神情的人光，跟您还是兴奋的啦。到了他们阿哥，吵架了，大哥。结婚的时间都是咋的了？你要新郎回来，就是你。好了，新娘回来。回来的。我教了你多少年的为大叔，你这样欺负我寡妇是要断子绝孙的呀！给我也是为侬好呀。哎，侬快老了，你老了多少？比得下你，不晓得要好几倍了啊！来，八堂！开始上，别动，抱起来啊！来，八堂！是您可怜当故宫中酒两样的啦。我这个。这当然啦。经过，我们一关门，明早就好了。老大，酒也怎么样？哦，酒已经准备好了，老弟，请大家去喝杯酒吧。哎，吃老酒啊！哎，老多，不要忘记呢，老当来的山鸡，炒一炒啊！就是为了他们阿哥哎。等你醒过来，好好劝一啊！哦，啊，是对的啊，咱好个比老婆好听点。哎，老老，那你关上去。
的都，老实的人。喝点啥吧？走开吧，蒋宝贝，让我回去，让我回去。你到哪里去？你不能，你滚！你不能这样，你不是学着上吗？不要你滚！你不能这样，天寒了，外面是有野车的。他会不会去寻死啊？你不能这。所以你去他，蒋宝贝，让我回去，让我回去啊！你不能害我，害你什么？我花了许多财力，倒也不去杀他。你要是寻死灭我，脑壳也要成病来，这不是害我吗？让我回去，让我回去啊！你要到哪里去？这里就是你的家。哎，你就说到，我会对你好的。谁认识你，蒋宝贝？让我回去，让我回去啊！都是为老了呀，为什么事先不讲好呢？你们为不讲好，你们还互挑我来为不讲好，蒋宝贝，让我回去，让我回去。真是天晓得啦！我老了，今年完了30多，这种事情从未碰到过。我虽是深藏山崖的楚汉，将兄把老不为主。老人就有好我老了，从小父母伤苦，先靠兄嫂来抚养我，独自为少天父产难耕种。我只得深山人落帮老夫，常言道，文字30人家的，因此上我背负老了没来做，这次吧高高兴兴佩服夫一才次。吵吵闹闹起风波，那黄花闺女多少，你心上我苦命寡妇巧为呀我，老衲做事他可，事到今日我才清楚，他骗我姑娘不肯将山里捞，有一位寡妇道不出，他是你收进家前慎重儿。时辰宽节绝在目，家贫夫妻难守寡，你自己愿意家丈夫。什么？是自己愿意断命个老子？他万岁，因为将你问丈夫，二位小说讨媳妇，我花去彩礼80千，
家内贤外不算数。87是87，你还不知道？我不做强盗，我做贼。你看我这87岁是从哪里来？陪着你翻山过岭去不怕，风采如梭多野，山上雨大，山尽水，冰天洗地把那回。大不是世间靠你懂的懂，人间多少才？把这天官之心血本世间，平平彻彻彻龙来。多加一多吹了来了，真是你想的。化作尘上边，我老了是一张欢喜粉尘白，10年心血化成灰烬身。我想再把妻房配，不是娶妻不成犯奸诈，万不得一夫。强盗配，我把他分个分我的，真的是，家里的好地方。
我会对你好的。你不穿这个喂。他对他好。真的好。老了不要哭，神穷们身体倒是要紧。咦，他点啥吧？也是你真的到。谁不去？谁老老子？谁不去想？开始啥？就你的车，前面的就把手后，晓得去咋去了晓得。你的渣有事玩玩你？渣？哦，哎，渣不要紧呀，只要我们不怕吃苦，渣总有办法。我们有的是力气哦。祥林烧开火浪，心里所养神不足，只要上山去老祖，夫妻平他不是干好多年，你上海怎么我这么是重感冒了？月底春天了，要生你儿双户，5年了，5年春天，可是去洗澡了。我这按摩了个两头的去，我们跟老多，我蛮好跟你说，这不是干好的。祖上心啊，山村熬长，亲故地来风不放。穿在阿毛小街上，妈妈快乐喜呀喜洋洋，喜洋洋。阿毛，来。哎呀，你家打得真快呀！阿毛，心啊，好快吗？好快。好，那我们等晚柚子煮好了，一起吃好不好？行好，阿妈喜欢。
不对。不去，我晚吃了没饱来了。我晚吃没饱。妈妈不要的，什么的？如何的？什么路？山的路。什么山？土与山。什么土？土的土。什么土？上元土。什么上？一出的。什么一？是哪一？什么字？花字。什么板？鸡子板。什么鸡？老娘鸡呀！老娘鸡，阿毛娘哎，阿毛娘，阿毛娘，阿毛娘开门，阿毛娘。牙刷当的。那三毛的没有了。阿毛你怎么了呀？当爷了。混搭的嘞。这个印度。不计算的。阿毛娘。老了个生日真好，我那个好娘一起当了人，2岁数当着了，可以自己还混倒在山沟里了，要好好的养养喽。是啊。嘎，那昨天那真太谢谢你们俩啊！谢谢你们俩！哎呀，谢谢你们俩！谢谢你们俩！阿毛弟，你到底怎么了呀？没有什么，你看我不就好了吗？哎呀，你呀！阿毛，你看。弟弟当了只狼，弟弟阿毛不怕，阿毛嘞！哎呀，阿毛这死狼，狼吃人，我们就剥他的皮。咦，成天怎么会有狼呢？怎么有？都在山里上看见就是。这是这小狼，大母狼就逃走了。大母狼来去。今天当到的也是。上个月的利息可以抵掉。是啊，放在他不来讲，老爹王又来要不咋啦？哎呀，阿毛弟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呀？我穴位好的。那我去烧点蒜来这里解决去。我吃不下，刚才出去的时候已经吃过点冷饭了。哎呀，你也真是烧完正刚好，怎么能吃冷的呢？啊，那我去烧点热的，让你暖暖肚啊。哎，阿毛来，阿毛，你到外面去部队，让爹好好歇歇啊。去部队不好走远的呢。阿毛，来，阿毛，这心啊，怎么只有一张？丸子妈妈煮。妈妈煮。你问怕不怕狼啊？怕。不怕。弟弟。这不对了，弟弟要去歇一会吧。上海真中午饭了。阿毛乖，到门口不得去啊，不得去。那门口不得。妈妈，我要的3的5号的3个5。他是靠鸟儿去的嘞。鸟儿那叫么去靠，这真是。我老要死的，我要死的，啥时间花堂是叫东南当，两年回心发光。阿毛娘，阿毛娘。你怎么了呀？红灯笼天昏昏。
觉得开怀神啊，抒发家啊。阿毛弟呀，阿毛弟。我来是上官月佛啊，我来无名不为长啊。毛弟呀，叫大伯来看快。姥姥怎么昏倒在山沟里哎呀，大伯，姥姥她上完这婆婆已经痛得很呢。姥姥，不同时间，看来是不会好了，小弟。有意拜托。穷少有事，我的呀，从小不曾你呀。好父娘，你为我成家立。费心思想不到是今晚要来兄长。穷人千载是千里，我只因起早落夜随风沙。谁有知身在上万山哟渡，咋子的本领我大概我要阿妹嘞，大概我要10来分钟了吧。啊？不要紧的，你去那地方停的，你稍微指标的。那个米的。老地方好的。10多分不够的。早了。我也15、6分钟吧，没2分钟吧。那也没多少不够。可言难比思两丈，一时得丈夫已忘情，儿子毛衣成。
原来跟他们干过的，晓得是那，原来是长命的。哎啊，不记得了，忘记了，你不能他的，真不难受。只两间破草房。而且他写得起点，大哥写得起点。兄长，王子和大哥写得起点，再到人家是人家表达的两代话。母子特别是我真的有了，要特别到人家里做母，就要我一定要救命开个厂到了，拜托你兄长要死了才死呢。我家不如我家根，是我老大的亲儿郎。你家中修身对话，自古今人有天相，只要留得青山在，一切总有办法想。大不是的对，你会好起来的，你会好起来的呀。这个你来教的，让爸妈说。老娘。三彩老落到红，从早操劳到夜三更。不必那人上金虫，你是苦送不得是啊家。讲这些做什么？讲这些做什么？凭借夫妻同到。
地记得，阿毛，阿毛就，阿毛就，哎呀，阿毛不见了！哎呀，家就是。好是我命根真啊！乡亲们啊，快快寻找阿毛儿啊！
那叫个儿子。妈妈，我必须妈妈，阿姨，阿姨，二哥死了的，很水，怎么来的阿妈不让他？哎呀，我这样学了嘛，找不到。谁讲的找个两个娃子，他们大把谁得起的？那都死了的嘛，我干娃子我又不来。阿妈这一扎子，讲的少回来的，阿妈拿去了的。那个你们老死了，又过了。那以为这个命苦的个什么？混的。他叫姥姥，我们个阿妈不让去了去了。他比比在这里呢，姥姥已经比了。我们的阿妈没了，谢谢。姥姥，阿宝爹，姥姥，阿宝爹。教好你，我为教得胜啊！明年为那夺命的对公道起。我想来想去啊，我是想这个祥林嫂。祥林嫂，你口口闭口总是祥林嫂。你不要野蛮祥林嫂。迈步上宫一得了，他自从家到无教，这次过得倒很好，还生下一个胖儿子，要他再来玩盘不到。好了，他老婆叫一个短工来。老婆，我为求
啊，老空，哈哈，老空啊，侬去过个短工来哦。哈哈，这几天不断工哦，工钱恐怕要高一些了。你呀，三辈里有啥个办法呢？高就高一点嘛。好，哈哈，哎，为了我之来了。哦，后面好像还跟着响铃嫂。响铃嫂，响铃嫂来。哎呀，侬有打谁的笑啊？太太，这真是天有不测风云啊！自从嫁到山里，头几年过得到人里，才知道丈夫得了啥回事。阿老预备当土走，阿妈苦苦伶仃父母健康，帮我预备他办事，逼得他走投无路难路着啦，还望太太来收留。我真傻，真的，我但知道下些天，也许在山坳里没有东西吃，才会到村子里来。我就不知道春天也会有来。我拿了一只小篮子，盛了一篮头，叫我那阿毛坐在门口不头。他是很听话的，我的话他句句听，他就出去了。当我要寻阿毛的时候，阿毛不见了，我这样我就到处寻。寻到山坳里，只找到了阿毛的一只小袜子。我怕呀，我怕我的阿毛被狼吃了，孤爽啊！这天阿毛，他躺在草铺里，他肚子里的腹脏都被狼吃空了，手里还紧紧捏着一只小篮子，心思中年。是呀，太太，跟我想，府上的总是要用人的呀。搿上水嘛，不是说水，再讲，现在夫妻无外一个人啊，好往个做起来了。太太，侬就做好事吧。好吧，响铃嫂啊，侬在我这里做，可不能哭哭啼啼的。老爷是最烦气的。对吗？把响铃嫂的包裹拿到货房去吧。哎呦，阿弥陀佛，谢死太太。微婆，真太谢谢你了，谢谢你了。
出息，到，你到了没有？哎呀，我还没有到呢。所以说，后来呢，我就到处寻，寻到了阿毛的一只小袜子。哎呀，阿毛呢？只见阿毛他躺在草铺里，肚子里的物长都被狼吃空了，手里还紧紧捏着一只小篮子。都讲完了啊！我还没有听过嘞。哎呀，家里嫂啊，再大一点。是啊是啊，我还想再听一遍啊。我真傻，真的。我但知道下些天也许在山坳里没有东西吃，才会到村子里来。我就不知道春天。你不要再讲啦，他已经发脾气了，一天到晚，我真笨，我真傻，我真笨。
事情我别问他，却万人到一大半，做事都要一点把一把，一次问咱脾气好，同恰同人比人好。加油！如果我放手，放手。我真傻，真的。我但知道下些天也许在山坳里没有东西吃，才会到村子里来。我虽不知道春天呀，乡邻说，侬又来了啊？哦，黑啥？黑啥？哦，哦。林说，侬哪不晓得，侬做了2次寡妇，搿上手是不寡不行，搿些东西啊，怕是能让侬胖的你。哎，向林说。你头上的疤不是那时候长起的吗？啊，疤，喏，哎，哦，哎，向人说，我等你想想，侬实在是不合算啊。向人说，侬实在好笨，侬说心肠是多关心，如今是留下一块伤疤痕，多被人
第二个丈夫有生命，更是一件大罪名。将来你到有死去嘛，那两个是官人还要把你走。到那时你苦也难，哎呀如也难。那年我只好把你一句两官分。吕妈，这是真的吗？这当然是真的了。侬不相信，我拿我的宝钞给你还。哦，这上面不是黄书吗？给你还，官小鬼。这怎么？啊，吕妈，你可有什么办法吗？办法倒是有的，怎么能做不到呀？你怕
莫非他一日升仙拜大财，到阎王天界理财起来你！苗子伯伯，卷掉门槛到底要多少钱啊？20钱。20钱？哎呀，怎么卷得起？本来嘛，我哪能卷得起来你？哎呀，苗子伯伯，你总要做好事的呀！我每个月工钱只有500文呀。500文啊？哎，搿侬诚心要卷？是啊。搿让我还说一说。公6了，74，至少也要12钱。12钱？喏，侬每月工钱500文，做2年嘛，正好12钱。12钱是最少的。最少就是发人心。发人心卷出来是发灵的啦。江陵上一面走，一面思。
命黑死啦！最好了，最好了，最好了，门开一条。三弟兄，你门看最好在。刘啊，阿婆，我们看最好了。苗着是正月初三去元宵期间爆竹炮，三十了不节气，四叉快一叉高。自从跨年转不进，13雨里难不掉。从今儿要千人万人花，我的岁月好走掉，哎呀好走掉啊！从今儿你可以讲好运啦！刘妈，阿红，等你们有空的时候啊，一起跟我去大爷大哦。哦，好个大爷大，大爷大，你来，阿花要去大爷大。
快转过来！我转过了呀。什么卷度了？老爷，我门槛卷过了呀。什么门槛不门槛？老爷，我的税已经收过了呀。说财？你还想说财？这贱配伤风拔肉，夜生夜死也说不了财。哎呀，千岁万岁！哎呀，阿华，快去问一问！哎呀，祥林嫂啊，听说是3个年前，哦，哎，你管他啰嗦什么？叫他滚！老孔，老杨，祥林嫂的工钱算出来。流氓，如包谷。关照公爷，这样伤风拔酸的贱配了不得。都把我一日心愿换他口令，谁少以为别人各种各样的样子啦？老杨，公钱他全部拿走了，只剩下几十文零头，拿给他，叫他滚！真是一副妙作。老爷，恭敬几哦，做佛。做佛。
我在这世上过了多少年？西门地宫，我天，东那雨。
但知道下些天，也许在山坳里没有东西吃，才会到村子里来。我虽不知道春天也未来，老，你不要怪我，你不要怪我。谁知道啊，山外来去劳碌的兵啊，遇着我那年，天下我无依无靠。天地，那爸爸已逝去我两肩，妹我啊，我儿子从把路夫经啊，这就得面受饥饿多残年，不生我两子寡妇在你从老爷他见我也，为了所财去专门啊看，花去我贡献12钱，谁知道天大的财年多苦错啦，恰为我的财年人去没有千般的，哎呀，千般的啊！我要告诉去，我一定要告诉去。我到哪里告诉去？我到哪里告诉去？我到哪里告诉去啊？我只有在绿问苍天，问苍天，文林究竟有没有？文林究竟有没有啊？苍我在地狱问人间，这个到底有没有？这个到底有没有啊？死了的家人还能再见面吗？告诉我，快告诉我！